佳人，杜甫。绝代有佳人，幽居在空谷。自云良家子，零落依草木。关中西丧乱，兄弟遭杀戮。高官何逐论，不得收骨肉。世情无衰歇，万事随转逐。夫婿轻薄而新人美如玉。合婚尚之时，鸳鸯不独宿。但见新人笑，哪闻旧人哭。在山泉水清，出山泉水浊。势必买朱回，牵罗补茅屋。摘花不插发，采柏动莺居。天寒翠袖薄，日暮已休竹。